它这个椅子比较稳固了，老实说是比较稳固的，不会像那一般的椅子很容易滑动，很稳。跟一般容易软脚或断裂的塑胶椅不同，运用回收宝特瓶研发出智慧塑胶，再做成的椅子特别耐用。一般的 PP 塑胶椅哦，放在太阳底下久了，它就会容易脆化哈。但是 PT 的特色，它很耐 UV， 所以它非常抗紫外线，所以它非常适合放在户外的。 宝特瓶不只能做毛毯、衣物等纺织品，透过不断研发，还能再制成为塑胶产品。高脚椅，甚至靠背椅，那完全是用这个回收宝特瓶做的，做到这个可以达到这样子耐用的这样子的程度。由于宝特瓶回收量大，加上用来制成纺织品所需的量并不多。 为了充分利用，不但能再制成桌椅，由于不怕日晒，还能做成晒衣架、肥皂盒等等实用产品。除了宝特瓶制成智慧塑胶，废弃纺织品也能做成环保塑木，可以做到栈板，然后户外地板，然后甚至是隔板栅栏，甚至是外面的装饰板，全部都可以用。运用废弃纺织品的纤维代替木材纤维，还要做到防水抗热，做成环保塑木。 很难联想，脚下所踩的地板是废弃纺织品做成的。回收回来，居然能够透过这样的物理法，可以生产出很多像塑木，还有很多我们日常生活用品，他们都非常惊讶。透过大爱环保科技人文馆的展示，不管是智慧塑胶或是环保塑木，都让参观民众啧啧称奇。在科技带领下，大家渐渐明白，环保已经可以做到不断循环再利用。